来看到这个手机市场会有一点新的变化哦。现在你看台湾呢，其实在 Android 市场当中，三星依旧是卖的最好的。但是呢，折叠机方面呢，我们要来看北美市场哦。过去呢，这个三星很早就在做折叠嘛，所以当然你说市占率它最高。但在北美市场，我们来看 Motorola 跟 Google 他们也有折叠机，特别是 Motorola 它的折叠机呢，哇，现在市占率越来越高。快要超越三星了哦，它的这个厉害在哪里？请教一下朱老师。我们先从三星看，三星的 S26 Ultra 呢要在台湾即将上市哦。可是它前一代 S25现在在销售排行榜还可以在前10名呢，很厉害。为什么大家就会去比嘛？那你这2代到底差在哪里？好，简单的说 ，S26 更大、更轻、更薄，但功能更强大。所以呢，当然也是有价差了。现在的这个市场价差大概可以到15000块以上了，所以看你自己的选择。你都觉得说，我没有那么大的需求，你可能前一代其实就够用了嘛。好，可是呢，就折叠机市场，真的就是一个新战场了。好，我们知道三星很早就出折叠机，甚至去年底出了3折手机。可是注意它的3折手机才3个月就停产了。对，小贵。对，成本卖一只赔一只，就算了不卖了。好，可是呢，双折的对折机，哇，真的是越卖越好哦。好，所以呢，当然其他厂牌也会看在眼里，人家跟你抢市场嘛。所以你看到摩托罗拉就出来了，而且摩托罗拉其实很早就出折叠机，但是它以前是 Flip 就是对折的那一种。对，这一次它要出的就是 Flip。书本式的打开这个，为什么我听到人家讲说摩托罗拉才是那个折叠机的始祖？是因为他以前的小海豚吗？不是，那个算折叠吗？小海豚只是掀盖机，那个不叫。它的折叠机是 StarTech 掌中新传，那个其实真的也是历史手机销售前10名的哦，不管什么品牌。国际前10名的销量，因为它是全世界第一只折叠机，小海豚只是掀盖，它只是后面一个薄壳，那个不算啦，那个不是折叠机，折叠机是整个打开，一边是按键，一边是萤幕的。所以呢，确实 Motorola 过去有很辉煌的历史，除了刚刚志毅讲到了，它是全世界第一个做折叠机的，甚至全世界第一个商用手机也是它做的。黑金刚无印象本，对，可以拿来，还有人可以拿来打人的。1983年他们推出的，是因为它最早其实是帮 NASA 做太空用的，可是后来觉得说，太可惜了，我砸这么多钱研发这个，不让它商业化，很可惜嘛，所以他把原本太空用的改装成商用的，所以在1983年推出了这一支叫 Dynatec 8000X 这个型号，当年有卖进台湾哦，当年在台湾要卖10万哦，哇哦。1980几年的10万台币可以买房子，不对，买房子可能乡下地方可以的啦，哈，买车子。所以摩托罗拉人家有辉煌的历史，可是真的是市场竞争太激烈。事实上，现在摩托罗拉这个品牌虽然还在，但是它上面的母公司是谁？中国的联想。联想早在2014年就已经入主了，是但是联想呢，就是为了要维持摩托罗拉的形象，它只是。让他继续独立经营，只是我是老板，但是我不介入。可是中国的手机大家也知道，其实是蛮厉害的，所以有中国的元素在里面的话，其实对他们的发展其实是有帮助的。所以摩托罗拉现在的折叠机，现在美国人都开始买它的折叠机。对，所以我们回到你看到这个市占率的部分了哈，虽然三星还是赢的，可是你以去年来说，三星市占率大概过50%，但是摩托罗拉已经44%多。我们说的是只有折叠机，不是全部的市场，很接近哦。所以呢，摩托罗拉乘胜追击。我们刚刚说它出了这个 Flow 的这个部分，就是我们刚刚说它以前都只是对折的，现在是开业的，不止这样子哦，它可以支援数位笔，可是反过来，三星原本它的折叠机是有支援数位笔，结果后来拿掉了，它取消了，为了省成本啊，因为你加功能就都要加钱嘛，所以呢，它现在也告诉你，我有这样子的功能，其实是不是？摆明就是冲着三星来的嘛，抢你的市场，我就是抢你的市场，而且你看它整个打开以后也有8寸多的这个大萤幕，然后折起来之后呢，外萤幕只有6.6寸，而且这个重量大概是200多公克多一点点，其实呢很符合现在大家的需求，因为它整个折起来非常非常的薄。好，不止这样子呢，它还要出一些比较平价化的手机，你看到这个 Z7 Ultra，这部分呢其实就是延续前面的，我们刚刚说之前就是这个。开折这个对折式的嘛，好，所以你可以看到，也是一样，我电池容量越来越大，但是都是要越做越薄。好，那在传统的手机它也不会忘记，特别出来你看这个 Edge 70 Fusion 这一只手机，
只有14900块。而且这个台湾买得到，对，而且它有7000毫安培的超大电量，真的撑很久。再来，它还有一个特点呢，它就是有经过国际的这个色彩权威这个 Pantone 的认证。什么是意思呢？很多手机拍起来很漂亮，但是它颜色不真实，因为渲染。对，经过刚刚说的 Pantone 的认证，指的是它的颜色是最接近自然色，也就是说，很多时候我们看起来，拍起来真的很。继续我们要带您来看到的是，这个以前大家讲说睡公园，你会觉得很可怜，对不对？铺一张报纸睡公园，铺个纸板，没有。我们来看到现在你可以有非常厉害的露营拖车去睡公园，感觉好像还蛮奢华的。好，我们要带您来介绍这几款哦，都是很神奇，有黑科技的。然后呢，你看这个皮卡的露营车哦，未来呢你去露营哦，你那个睡露营车感觉好像非常的舒适，甚至呢在澳洲现在流行，我就不要买房子，我买一个露营拖车，然后呢我到哪里去？我就住在这个露营拖车里面哦。最近呢，还有哪些这个非常厉害、值得介绍的露营拖车？请教一下朱老师。确实你看，尤其大家都在讲说，台湾国旅一个很大问题就是住宿太贵了。是，像你随便去一个地方呢，没有个1-2万一个晚上，你根本住不到什么像样的房间。如果你有一个这样子的露营拖车，或者是简单的改装后的露营车，真的省很多钱哦。哈，那你说真的有那么省钱吗？那看你怎么做嘛。好，我们就从 Cybertruck 开始讲起哦。我们先了解到。当年推这个 Cybertruck 非常非常轰动，可是它的销量跟预期差很多。对，2024年它卖的大概39000辆，去年接近腰斩，只剩2万辆，甚至去年的 Q4 只剩4000辆。马斯克本来说一年要卖25万辆，对，即便卖的不好，可是他的死忠粉丝很多，怎么样呢？改装，各种魔改来了。对，所以你先看到刚刚自己提到的澳洲，你看到这台车，这个底盘带底座本身就是 Cybertruck 的这个车子，可是你看到后面的这个东西，它厉害在哪里？它宣称你不用去改原本 Cybertruck 的任何部分，我后面的部分是把它装进去的，因为 Cybertruck 是皮卡后面你把那个盖子拿掉就是一个平面，是，它就完全做一个倒 L 型的，就无缝。切进整个卡进去，所以他告诉你，我整个这样做好只要4分钟，4分钟就搞定，就可以把它弄进去了。我就 Cybertruck 马上变身，对，就变成这样子。所以你看，我就变成一台休旅车，而且还不止这样子哦，它有太阳能车顶，因为三圈电动车嘛，我有太阳能车顶，我可以支援这台车子本身的供电，那不就告诉你，我可以跑更远的，尤其大家想到澳洲这么大，就不用里程焦虑。对，我完全不用里程焦虑，而且再这样子，你想，哇，这样应该不便宜吧？没有，大概$24,000，合台币70几万而已。哦，就我们一台国产车的钱而已啊！难怪不买房子，买它就好。对，所以呢，就澳洲自己说，因为澳洲现在平均的房价要100万澳币，就台币2200万。你看这台车才70几万台币，买这个搞定。好，可是什么呢 ？Cybertruck 现在还不能在澳洲卖。这不就很奇怪吗？搞了半天哈，因为澳洲的法规的关系。不过今年有机会进去啊。你再看到另外这一台，如果你觉得77万还是太贵，右边这个只要21.6多美金。它只是拖车还是它是真的车？它是改装的，而且还不一样，它就是真的去改后面。可是你看为什么可以这么便宜？差别在哪里？因为一般的加热的东西，你在知道现在都要自动化嘛，所以你看基本上都手机可以操控，紧拍者右边这台几乎都是手动哦，而且呢很多材质都是帆布而已啊，什么它唯一就只有上盖打开，是电动，是其他都是手动，所以价格可以压到这么低，可是亲民啊。你想要豪华，只要你愿意砸钱，当然要多豪华都有嘛。可是我也想要，我只是一个小资主，我也想要去享受这个野外露营，这就很 OK 的。而且不要小看它哦，它其实把整个车顶上移了13公分之外，你如果再整个打开，上下2层都可以睡人哦，还楼中楼的。对，但是它基本上呢，只能睡2+2，就是2个大人上面，因为它上面比较小，大概只能睡2个小孩啊。如果你只是情侣或夫妻2个人，其实非常非常 OK 啊。好，所以我们开了，当然我们说6000多块，如果你愿意砸更多钱，它有非常多的选配，你想得到的，你要加卫浴设备、加厨房、加什么，我通通都可以加给你。好，那如果你今天是钱不是问题，我就是要豪华，就是要先进。来，你看到左边这个，光看外形就不用说了，跟前面比起来差很多好像科技电影里面会出现的车。对，你看到这个 Skydream 哦，好，它中文的名称呢，它叫做这个星空梦屋。光这个名字就很梦幻，对不对？
不要小看它，它其实是中国的新创公司做的。其实中国我之前也去看过，中国真的很流行做这种野外的露营车，因为大家也知道中国土地很大嘛，对，我拉的可以到很荒郊野外，而且这一台多厉害呢？因为真的你想得到的东西它通通都有，当然相对价格贵，要360几万台币，但是它号称你开出去之后可以14天不用再回去补给。14天呢，所以它里面其实它容量也非常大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它真的很长。如果你去看那个影片或看那个照片，它比一般的车还要更长。它最多号称可以睡6个人，不过6个人是比较挤，4个人是正常版哦。所以里面你想得到的东西，不止通通都有，而且手机搞定啊，所有的配备，黑科技都有。对，而且它基本上就等于一个房子，它可以分卧室、分客厅、浴室、厨房。全部该有的都有，里面空间很大。对，但是就是贵。好，那所以呢，如果你要觉得 OK， 又要比较平价一点，Honda， 因为 Honda 给人的印象就是比较平民的车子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看，然后他们现在要打入这个市场，而且这个 Honda 想说，以前露营车打的都是比较成年人、比较有点年纪家庭的人才有心。他说这不行啊，为什么几十年来露营车的发展都是这个样子？他现在主打这个是年轻人，锁定30岁的年轻人，所以你看到他整个的打造有没有看到？非常非常现代感，而且它是整个用铝合金做，虽然它也是个拖车，但是它大概只有半台车多一点的重量，大概600多公斤。再来呢，它也是该有的设备其实也都有，甚至它还有一个比较特别的，就是它里面有一个所谓的逆变器。逆变器指的是，因为我们太阳能接受它基本上是直流电，但是我们很多电器都是交流电。对。你不能直接插嘛，你透过这个逆变器呢，你可以把直流转交流，也就是说，我可以把一般家里的电器带上去用，就都可以不用特规，不像我们刚刚前面说，你对基本上就要吃直流电的特规，它有这样子的设备在里面，不过应该也不会太便宜。好，所以我们看到了这个介绍给大家一些这个新的想法，然后呢，还有现在已经在市面上的新的露营拖车给大家做参考。